这是1989年杨宝林和李嘉欣、陈法蓉的合影，三人分别是1987年、1988年和1989年香港小姐的冠军得主。在那个没有美图、没有整容的年代，几位绝世佳人的美惊艳了时光，三大美女同框，一颦一笑都美得不可方物。